最后一批了，这一批卖完都没有了。Hello，大家好，紧赶慢赶送完了，家里现在等着装鸭蛋呢，然后没托了，托刚到，发了邮政，然后到人家站点了，人家还拉不住。我现在紧赶慢赶送完，赶紧去邮政那个站点去拉那鸭蛋托。人家快递员搁这儿了，我给他说了，让他不要拉，我来拉。实际快递员最烦这种跑货了，虽然说清人，但是占地儿。看看我的车，只拉八个，上面还拉俩。去叫奶奶，让奶奶出来拿托来，赶紧，托到了。哎，小啊，承包一会拿，好。奶奶。啊，去吧，点五吧。哟，男子汉。慢一点儿，你提俩真厉害呀！搁这儿都中快，那屋里搁不下了，搁这儿吧先，搁这儿等那边的用完再回那搁。真棒！加，托拉过来了，今天俺妈叫了俺姨，俺今儿来帮忙装鸭蛋了，人手可不少的。就是一回来一上午装多少了，这回来我给他摞到一块儿，给垫儿腾腾。这是俺最后一批了，这一批卖完都没有了。现在天气太热了，不准备腌了，因为大家收到都反馈有好多那个空了嘛。天冷的时候都没有这种情况，所以说现在天气热，准备停停了，不准备腌了。这批卖了都先停停。要是累死我了，哎呦，要跑一上要抓不住这鸡，碰着跑。来了好吃鸡，我是给他们再杀个鸡吧，抓不住。看见吗？哎呀，我开公鸡了，过十次了，要是抓不住，还是抓住个母鸡。葱姜白汁八角。料酒、啤酒、两瓶啤酒，熬了差不多了，关小火，慢慢收汁儿，柴鸡不好熟啊，得很多。小火，滚起来都得关小火。放哪了？是吧？哎呦，干净，可得劲，可得。哎，小柴鸡儿。小柴鸡儿。这个中午封上了，来吧。封上。啥的有？鸡、叉鸭、鱼，哈哈哈哈哈。这羊肉。鸡蛋。不是，丝瓜，嗯，丝瓜炒肉，嗯，啊，咋了？还热上柴鸡儿，带去啥呀？菜园啊，啊，金鸡，我给您盛点吧。嗯，味儿好。吃啥了？嗯，好好的。来啊，这个，这不是，嗯，这柴鸡儿它颜色也可好着呢，不是咱买的那种肉鸡，一股那腥气味儿吧，哎，有那个味儿，香，嗯，香味儿的。看俺这一批鸭蛋啊，好了，瞅瞅腌的，你多好，现在都这状态，流油了，呵呵，吃着可香了，要蛋黄。嗯，那丝儿来，我这也是，看，嗯，可好，腌到味了，这回腌到味了，嗯，辛苦了，几个都俺姨，俺姐也辛苦了，装鸭蛋，辛苦了，俺妈也辛苦了，感觉一上我的事儿，都这也好吃的。做好几年不是？那几个人请鸭来装鸭了呢？都是好东西。最后一批了，先吃了下单，腌完这一批，最起码这个夏天不弄了。确实鸭问题有点多，说实话，鸭儿配的有点多。那是运输问题，运输上的事。你这咱们家溜了都对，
就那天我专门试出来，就是那个一能放的那鸭蛋，我蒸蒸看，因为带窟窿，搁家蒸了都没有那蜂窝状的。对，你看咱那给这气儿多好。啊，搁家蒸了都可好，我人家一收桌都是有蜂窝状又暖，我想我都是一离开就空调屋，然后外头温度高，我来回晃。对，还是晃的很。嗯。路途还是来回晃的。来回晃的。馋人闷住，嗯，咱都想吃的朋友快点下单啊，俺都等天冷了再腌。嗯，最后一批了，最后一批鸭蛋。